台湾言语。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！今日来为各位介绍一句台湾谚语，唔通望天轻轻啊！这句谚语就是用讲啊，天地有偌宽，有偌高，有偌阔啊！你唔知，无去甲了解者，啊！你无去甲了解，而且佫甲小看，啊！你甲小看，到尾啊，你会感觉你自大，你会感觉你足牛。各项都捌，样样会，啊，工课做起来刁啊难担，到尾啊拢出事，啊出事的时，啊，你就知影讲你这个人，哦，就是讲自傲同款，哦，啊伫社会上，哦，像这款的，应该爱进一步，哦，去了解世间事，哦，宇宙间的一切，所以唔好望天轻轻。小看小看，哦，这个提供哦各位参考。最后送给各位一句：台湾四句人，台湾法律随言论，执法官员无依据，倒来肯久嘛会蹲，好菜到尾变成喷。感谢各位收看，再会。